近日，河北多地遭遇极端天气，鸡蛋大小的冰雹和12级狂风席卷县城，导致房屋受损和农作物毁坏。此次强对流天气不仅影响河北，还波及华北、黄淮和东北地区。气象部门因此发布了强对流天气黄色预警和冰雹橙色预警。许多人疑惑，6月初本应逐渐升温，为什么天气却如此失控？中央气象台首席预报员解释称，原因在于一个回旋少动的东北冷涡。冷涡是高空的冷性气旋，逆时针旋转并不断输送冷空气。当这股冷空气在6月初南下时，与华北上空的暖湿空气相遇，形成剧烈碰撞，导致大气中不稳定能量迅速积聚。这种碰撞产生的温度差异和中层大气的干燥条件，促使强烈的上升气流在云层中反复抬升水滴，水滴被冻结并裹上过冷水，最终形成鸡蛋大小的冰雹。同时，冷空气下沉转化为强风，导致风速达到12级。这种极端天气在6月并不罕见，但此次冷涡强度特别大，像一台停在空中的搅拌机，持续将冷空气输送至南方，造成河北、山东和东北等地频繁遭受影响。一般而言，随着冷涡减弱或移出，暖空气重新占据主导，极端天气将会结束。总之，这场突如其来的天气变化源于一个强大的冷涡，待冷暖空气互相调和后，天气将恢复稳定。